18岁女孩为了得到外婆的养老金，把咽了气的外婆放在了自家10米宽的大冰箱里。女孩担心外婆在冰箱里会吃不饱，还在外婆身上放上了海鲜水饺、八宝粥。看了视频一定记得点赞加关注，那个人的运气一定会很好的。年仅18岁的翠花曾经也是一个赫赫有名的小富豪，然而有一天她的公司却迎来了经济危机，但好在她有一个长相甜美而且看上去十分有钱的外婆，暂时帮她度过了这个难关。可有一天晚上，翠花来到外婆房间，当场就被吓出了你手机里的第3个表情。她急忙上前查看，发现床上的外婆好像已经没了呼吸。闺蜜赶紧走上前去，确定了外婆已经死得不能再死了后，翠花赶紧给烧烤师傅打了电话。然而这时的烧烤师傅却说自己正在熬夜打斗地主，什么事情等到明天再说。无奈几人只能坐在一旁的凳子上苦苦等待。但这时的天气已经高达了48度8，很快外婆的手上就飞来了一只可爱的苍蝇，估计继续这样等到明天外婆身上就长虫了。就在这时，几人讨论起了外婆养老金的问题，因为如果一旦没有了外婆的养老金，他的公司也即将